卡里姆的车离去后，留下了深深的轮胎压过的沟槽，雨水顺着这些沟槽的路径流淌，可能会逐渐朝着小屋方向汇聚。萨基娜立即采取行动，她拿来工具，开始挖掘沟渠，让高处的雨水能顺着这些沟渠流向小溪，避免小屋周围被雨水覆盖。他冒着小雨挖掘沟渠，他的衣服已经打湿了。他现在必须在雨水加剧之前完成这项任务。每一刻的延迟都可能让小屋受到雨水的侵袭，他不能让这种情况发生。丈夫卡里姆的到来给他增加了额外的麻烦。经过一番艰苦的努力，萨基娜终于挖掘好了沟渠。沟渠成功地引导着雨水流向小溪，避免了雨水侵袭小屋的困扰。刚刚在屋外冒雨挖掘沟渠，导致他的衣服已经被雨水打湿。他拿出自己的干净衣物，准备去浴室换一身干燥的衣服。妈妈刚离开，小女儿就开始大声哭闹起来。罗亚听从妈妈的话，安抚着她的小妹妹。萨基娜很快就换好了衣服，她拿了一个口袋，试图堵住屋顶的漏水。一到下雨天，他们就麻烦不断。妈妈让罗亚拿出自己的袜子，开始为她穿上。天气冷了，只有穿上袜子才能更加暖和。小罗亚拿着刚刚父亲给他带来的雨伞，他心中充满了好奇和兴奋，准备到屋外去看外面的下雨。小罗亚勇敢地试图踏出小屋，可是强烈的风雨让他退缩了。冬季的扎格罗斯山脉正值雨季，天空频繁地释放着湿润的雨水，使得山区面临涨洪水的潜在威胁。妈妈紧紧抱着罗亚，他们站在门前，观望着小溪里的积水。风雨中，小溪水位上涨。当地政府为了他们的安全而特意在这里施工，为了避免涨洪水对小屋的侵袭，政府挖宽了小溪，堆高了土堆，形成了一道天然的防护屏障。萨基娜开始着手午餐的准备，她拿出了几个紫薯，将其清洗干净，这将成为今天的主食。萨基娜拿出一瓶饮料，这是今天卡里姆为罗亚带来的。他将饮料倒入杯子中，特意递了一杯给摄影师，向摄影师传递了一份温暖和欢迎。雨水不断通过房梁滴下，发出持续不断的滴答声。
大自然在小屋内演奏着一场轻柔的乐章。由于下雨天气，原本繁重的建造工作暂时搁置，小屋成为母女3人唯一的避风港。妈妈陪伴着孩子们，享受这份难得的宁静时光。萨基娜趁着这个机会，专心投入到和孩子们的深度互动中，而婴儿学步车成为了他们欢乐的工具。小女儿坐在婴儿车上，罗亚和妹妹展开了一场欢快的游戏互动。孩子们的快乐是如此的简单，只要妈妈肯花时间陪伴，他们就能获得快乐。在妈妈的引导下，小屋内弥漫着欢快的氛围。过去，萨基娜因为生计奔波，为建房而忙碌，很少有时间与孩子们深度互动。而此刻，阴雨天的氛围为她创造了一个彻底放松的机会，让她能够全身心地投入到和孩子们在一起的快乐时光中。在这个简陋但温馨的小屋里，雨天不再是阻碍，反而成为了一个美好时刻的陪衬，让母女3人沉浸在亲子互动的愉悦中。这样的互动不仅让孩子们更加快乐地度过时光，也对他们的性格塑造起到了积极的作用。萨基娜打着雨伞，到屋外查看新房的情况。她建造的浴室也在漏水。新房已经在接近半个月的努力下完成了一部分，展现了新房屋的雏形。然而，此刻他面临着一些麻烦和挑战，因为雨天他没办法继续建造，而接下来的几天很可能还会持续降雨。萨基娜回到了屋内，继续陪伴着孩子们度过亲密的时光，等待着锅里的食物煮熟。小罗亚拿着雨伞，兴致勃勃地准备到屋外玩耍。然而，刚刚一场强烈的阵风突然吹袭而来，把罗亚吓哭了。小罗亚回到屋内，向妈妈控告摄影师没有保护好她。她的指责充满了孩子天真可爱的一面。听了罗亚的控诉，妈妈用话语安抚她的情绪。此时，小女儿还哭闹不止。在妈妈温柔的安抚下，小女儿进入了梦乡，罗亚也从刚才的惊吓中平复过来，生活重新回到了正轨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等待，锅里的紫薯已经煮熟，飘散着香气。妈妈将紫薯切成小块，方便食用。
今天的午餐显得简单而朴实，只有一份紫薯。这份看似小吃的午餐摆在餐桌上，仿佛是对雨天的一份温柔回应。没有繁忙的建造工作，没有户外的活动，一家人的生活变得相对静谧。母女二人吃完了午餐，摄影师也准备离去。小罗亚看起来有些不舍，摄影师成为了他生活中的一位特殊朋友。小罗亚的眼中逐渐透露出一丝不舍，表达着对摄影师的依恋。摄影师离去，留下了一天美好的回忆。母女二人在小屋内继续共同构筑着温馨的未来。